进来。顾尚伟来了，请坐。听王处长喊我顾上尉，我心就放下了一半。小小礼物不成敬意。前两天听你说梳子坏了，我就特地找人买了一副，还满意吧？王处长，您挑梳子的眼光倒是不错。那是当然了，有时候我都想啊，要是现在这行不干了，我就应该到大世界边上开个发廊，把那个假洋鬼子的店给顶塌了。我这手艺可是祖传的。我看是行院里学的吧？还真让你说着了。不过顾上尉应该还不知道吧？这行院里啊，什么东西都脏，可有两样东西却是最金贵的：梳头师傅的手艺，还有就是起床后的情谊。红牌姑娘嘛，都好个梳洗打扮，梳头师傅的手艺自然就是最好的。所以说，这金贵的东西要在脏地方才最金贵。王处长这说来说去，都是在夸自己啊。没说完，没说完。最干净的情谊在行院里，那最脏的，知道在哪儿吗？您说。戏台上，那些个戏子整日里演多情多义的才子佳人，早就没有情谊了。啊，我一直想啊，我想帮你叫一台戏解解闷儿，可又怕我叫的戏太老了，要不然我找一个唱文明戏的演员来，好吗？文明戏的演员，能演得了您点的那出戏吗？能，太能了。我就想看看顾上尉你的情谊在哪儿。线条优美，容量饱满，这是我见过最美丽又机敏的大脑。龙川大佐，谢谢你为我提供这样完美的研究素材，谢谢你。您真是太客气了。博士，请吧。香取博士认为，这么完美的大脑，能通过测谎仪和自白剂的考验吗？正常人对于陌生人突然控制头颅的入侵行为，身体的应激反应是非常抗拒的。但是方才李上校没有任何明显的应激反应，你的肌肉没有丝毫僵硬，你的瞳孔没有进一步紧缩，你甚至没有刻意隐藏自己的细微表情。所以，我可以得出结论，你是一个智商和自控能力都超常的人。测谎仪和自白剂对你是不会有效果的。听起来，香取博士像要放弃我了。不，测谎仪和自白剂说穿了就是作用于人的意识领域，而人的意识就好像是漂浮在海面上的冰山，能被自己看见和所控制的，其实只是海面上极小的部分。弗洛伊德的精神分析法，在弗洛伊德的理论里，意识的绝大部分就是隐藏在海面之下的潜意识，而潜意识又可以分为潜意识和无意识。因此，对一名职业间谍来说，只要他有能力
控制自己一部分的身体动作和潜意识，要想通过测谎仪和自白剂，并不难。然而，我相信，最出色的间谍和最机敏的大脑，也难以控制我的意识，因为那里最终会泄露出我们全部的精神奥秘。对于弗洛伊德的理论，李上校，你相信吗？很遗憾，我不相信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是个数学家。公式和数字告诉我，心理学家那些玄之又玄的理论，任何不可测量的精神概念，都是伪命题。只有被我亲手用数学证明的，才是真理。好。以你的数学常识来判断，我把这个金属球丢在这个仪器上面，将会发生什么事情？会在地心引力的作用下坠落，对吗？李上校，太惊奇了吧！完全突破了你的大脑认知，对不对？你的数学，你的真理世界，完全被你的意识颠倒了，对吗？一个智力超常，在自己的专业领域里成就非凡的人，越是容易以迷信所谓的客观真理，而过分压抑自己的主观意识。你是一个谍报人员，你要回避自己被不可控制的那部分意识所控制，所以一定要竭尽全力地去否认它、回避它，就像一个鬼想要丢掉自己的影子，而只有他才是那个真实的李宁玉。眼睛会欺骗你，知识会背叛你，数学会误导你，所以忘记你的眼睛，忘记你的大脑，陪我一起去看看藏在最深的黑暗处的，其实才是你真正的人生。留下，或者给我滚！父亲，赶走我哥哥。迈出这一步，以后你就不再是我儿子了，也不配再姓李了。他被父亲剥夺了名字，无名无姓，非人非鬼。你的父亲，你哥哥，还有你，后来呢？他结婚了，是假夫妻。我对不起你，这种生死边缘的生活，在我身上结束了，却又在你身上开始了。你是我哥，从现在起，不再是了。那你就谈一谈你那些爱人们吧。这个是你第一任丈夫，你的第二任丈夫，这是你的哥哥假丈夫，还有吴志国。我拿了他的钱，
买了那张船票，为了我的梦想，为了开始新的人生。对不起啊，我不能和你一起走。为什么？不是说好我们一起走的吗？祖国需要你离开，但需要我留下。别忘了我们的理想。照顾好自己。后来呢？后来，他死了。你的第二任丈夫呢？他也死了。我们有了孩子，他却死了。他就是你的同党，他也是共产党，对吗？说一下这个吴志国吧。这个吴志国应该不是他的爱人。如果他是老鬼的话，他就不会选择跟吴志国这样的男人产生感情。反之可以推断，吴志国并不是他的同党。一个可怜的男人被迷惑、被利用了，那他的朋友和敌人呢？他叫顾小梦。他是你的同伴，对吗？参与了你的秘密，对吗？我希望以后的每一年生日，玉姐都可以陪我一起过。玉姐，我真担心你回不来。如果我真是老鬼，你还怕我回不来吗？我不在乎你是不是老鬼，我只是关心我的玉姐。顾政委，你隐瞒了很多，尤其是和李宁玉相关的这些事情，不说清楚的话，在龙川大佐那里你是过不了关的。还记得金生活审讯时的3条路吗？你不出卖别人，早晚会被别人出卖。现在李宁玉还有机会把老鬼的嫌疑全都推到你头上。他当然有机会，因为我就是老鬼。顾尚伟，你知不知道你刚才在说些什么？我当然知道，李宁玉、吴志国都不是老鬼。你们要找到共产党，就坐在你面前。龙川大佐刚刚才跟我说，女人是最薄情寡义的。永远不要希望他们会有真情实意，除非当他们被爱所迷惑。可是，李宁玉不是个男人呐。如果像李宁玉说的，顾小梦从一早就有了把他当作替死鬼的准备，那么这份重情重义，恰好是他最好的掩盖。顾尚伟，你对你的那位御姐还真是将心比明月呀。不过你和我都很清楚，自打进了裘庄之后，无论是笔迹鉴定、家属晚宴，
还有毒发身亡的杂工，直到那个女共党何简竹被杀，这桩桩件件，你哪一项不是最清白、最干净的一个？现在你跳出来，要穿上老鬼的衣裳，给你的御姐顶罪，证据呢？王处长，你也阅案无数，我就问你，有多少案件到最后的真凶，就是一开始嫌疑最小的那个？不在少数，不过我从不以概率做判断的标准。好，那我就告诉你一个事实。这就算是我奏给你同志的安魂曲吧，老鬼。怎么，金生活死了，你要学他呀？就是因为金生活死了，并证明自己不是老鬼，我才敢肯定是你。白小年为财，吴志国为情，这样的人都不可能是共产党，而我知道我自己不是。你怎么证明你不是呢？但我可以证明，森田是你杀的。你胡说！杀森田的人明明是你。谁能证明？你想啊，金生火、白小年都死了，而吴志国嘛，肯定会为你说话。可是，以你们两个这种关系，他的证词越真，也就越假。这个时候，我就可以编造一个非常完美的谋杀计划，就说森田早就看出你是老鬼，所以你就改变计划，杀了他。如果是这样，那你就是早知道我杀了森田，还协助我掩盖。如果我因此被定为老鬼，你也脱不了同伙的嫌疑。协助你掩盖不过是因为司令部，如果你被认为是杀人凶手，我也难以逃脱。更何况我还可以证明是你让我偷了金圣贤的药盒，栽赃陷害的。别忘了，2代安妮格玛姬只有你能复原。而大家都知道，自从进了球庄，你就一直写写画画。我相信，在那10几平方的房子里，一定能找到2代安妮格玛姬的构造图。所以，只要能证明我是被你威胁利用，而不是同伙，这很简单。就因为被这件事情胁迫，吕宁玉就一直帮你掩护，不敢告发。一个100年难得一遇的密码天才，竟然被你这样一个初出茅庐的富家千金玩弄于股掌之中，怪不得了，连我都被你耍得团团转。所以，我能活到现在，也得感谢你。这龙川肥原是个蠢货，你就是个废物。这金生活、白小年，还不是在我李代桃江下，让你们活活给整死了。而吴志国也只剩半条命。你们这场球庄捉鬼，真的是精彩。那前几天后山起火也是你和李宁玉策划的喽？没有。不过什么？我们组织的叛徒，那个秦杂工，这是李宁玉和吴志国帮我干的最漂亮的一件事。是谁的？不对，吴志国浑身上下我都搜过，你们5个里头死的活的全都算上，只有白小年身上的氰化钾不见了，那个药丸应该是他的。没错，那氰化钾就是白小年的。白小年这么聪明的一个人，又和李宁玉有仇，他当然会千方百计地防着吴志国，怎么会让药丸落在吴志国手里呢？
这药丸早就在吴志国手里了，而且就是在我们大家眼皮子底下拿走的。王处长，你也在。他们说谁呢你？住手！精彩，太精彩了。那好，顾小姐或者说是老鬼，我能问你3个问题吗？您说。第一，打进了裘庄之后，处处被你胁迫威逼的李宁玉，怎么会说出那样的话？如果我被确认是老鬼，你就可以安全回家了。第二，就算李宁玉被你胁迫了，杀人不眨眼的吴大队有什么道理不直接活撕了你？还有第三，既然你是老鬼，是高级特工，药盒里的纸条为什么是你自己的笔迹？顾尚文，你可以回答，也可以不回答。同样的，你刚才那些话我可以听，也可以不听。但是我接下来要说的话，每一个字儿你都给我听好了，因为我接下来要说的话，只能在这个房间里，绝不能传出去。顾小萌，我没你想的那么傻，我可不好糊弄，龙川肥源就更不可能了。所以我拜托你，从今往后别再提你是老鬼这回事儿。退一万步说，就算你是能活着走出裘庄的，也只能是你顾小萌，绝不会是李宁玉。我和你的命都握在你手里，你好好想想吧。你为什么要选我？这一巴掌我替他还的。等等，丽君，你没事吧？小梦，你是老鬼。你要怎么把他救出裘庄去啊？很简单，我可以利用自己的兄弟劫持弟弟，要挟父亲，把他救出裘庄。父亲大人为什么要杀我？就因为我是日本人，娶了令梅是吗？我不会放弃的。爸爸到底是怎么死的？你根本不是在哭爸爸，你们是要找爸爸留下的那笔宝藏。假的，都是假的。你真正的爱人，你孩子的母亲也死了。你爱郑南吗？郑南是我的儿子，能不爱吗？那就记住他，永远的记住他吧。方子，方子，是你给他取的名字，是吗？一定对你意义巨大。也许是来自你的母亲，她是不是已经死了？你救！他死了，他生下我就该死。大佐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大佐，你没事吧？大佐只是太沉迷于香取博士的催眠游戏了，他不知道，除了施展催眠的医生，在现场内的所有人都有可能被催眠。
特别是当别人诉说经历与他隐瞒的秘密不谋而合时。大佐说过热爱文学，不知道有句王国维的诗，大佐是否听过？偶开天眼去红尘，可怜身世眼中人。你也对我催眠了？大佐，不是我，是他，是我太大意了。从这个女人刚开始谈论弗洛伊德的时候，我就应该知道，她是个精通催眠的高手。李上校，你太聪明了，你把对方带入你布置好的意识迷宫里面，等对方放松警惕，你就开始转守为攻，成为一个真正的催眠者。李上校，如果你是我的同行，也会成为一个一流的精神分析师。香取博士谬赞，在我看，这只是一个很简单的方程问题。将未知数带入公式，运算、求证，得出答案，而答案，就像香取博士所说的，藏在最深的黑暗处，才是我们真正的人生。大佐，再给我一次机会，这一次我一定成功，一定成功！闭嘴！我会把这次侦探报告汇报给大佐的。大佐为什么这么看着我？你为什么要这么做呢？参加这个催眠游戏吗？你这不是在催眠，你是在找死。不知道这次顾先生又叫我过来，有何指教啊？你叫郑天泽，今年37岁，顾氏船舶公司总部的高级工程师。明天上午11点半的轮船从上海启程，前往美国旧金山。为什么？你的真实身份已经暴露了，继续留在这里，只能成为李宁玉的安全威胁。顾先生是怕我成为李宁玉的威胁，还是对柜千金呢？对了，我正好有一件东西想给顾先生。这是28年前浙江省立第一中学的录取名单，这里面有个人的名字，你应该很熟悉，戴春风。潘先生，这是什么意思？戴局长原名戴春风。既然顾先生自称是海上的特工之王，怎么会连戴局长的曾用名讳都不知道？哎呀，我真是记不得了。君乘车我戴笠，他日相逢下车急。君提灯我跨马，他日相逢为君下。这首古歌谣，顾先生也不记得了吗？当然不会。乐歌谣，当年江浙一带的学童，个个都会念几句啊。据说当年戴春风之所以改名为戴笠，典故就出于此，目的是为了纪念在他患难之时，曾经搭救过他的一位恩师。我大胆猜测，这位轻裘快马的少年至交，大概就是当年资助过浙江省立第一中学的青年富商顾俊义先生，是不是啊？顾俊义先生。顾俊义确实是我的曾用名。潘先生仅凭着这首古歌谣，就能够判断我跟戴局长渊源匪浅。
潘先生是在威胁我。大难当头，我们兄妹只求自保，还请顾先生看在我替你保守这个秘密的份上，告辞。先生，他知道的这些东西太危险了，不能让他离开。看来我没猜错，顾先生果然是戴笠精心布置的军统特工啊。可是顾先生，您不会认为那个名单只有这一份吗？我今天之所以敢来这儿，敢揭开顾先生的底牌，我就绝不会怕这支枪。潘先生的目的究竟是为什么呀？我的目的很简单，要顾先生全力帮助我营救李宁玉。不，我不答应。不答应？因为你的妹妹李宁玉很快就会被释放。大总，你看，趁着顾小梦能给咱们作证，不如让李宁玉全都扛下来，那金生火、白小年的事儿就都能交代得过去了。你有办法让他全都扛下来吗？要我说，还是得动手，管他天不天才的呢，肉还能比鞭子硬吗？报告，进来。大佐，这是乡局博士给大佐的审讯记录。滚！是。动刑？你想过没有？刑讯的过程当中，李宁玉疯了，残了，我们怎么向上面交代？您得相信我手里有数。王处长，你是太心急了。没有啊。总部给的我的时间剩最后2天，现在还有1天。顾小梦和李宁玉图穷匕见，如果我们还找不到老鬼的真凭实据的话，他们2个人全都要送到总部去审。到时候，黄金屋、颜如玉就全都废了。所以，你急了。大总，我承认我是有私心，可我这私心里边一多半都是为了您着急。您看啊，金生火死了，那就得罪76号了吧？啊，白小年的死，张司令也不会善罢甘休。吴志国死不死，他都是个大麻烦，对吧？所以李宁玉必须得坐实了，要不然松井司令、金陵寺哪头交代不过去。你真是为我想的周到啊！那现在，依你该怎么办呢？依我说，李宁玉就是老鬼，吴志国是他的同党，金生火是被李宁玉诬陷而死，白小年要告发他，被吴志国暗杀了。好计策啊！可是你知道松井司令最终要抓的是什么人吗？不是老鬼吗？不，是老鬼的上级，是中共地下党在宁沪杭地区的头号人物老姜，是老姜。松井司令是要掐断共党在华东地区的整个情报线。当然，你可以把李宁玉打成老鬼，把吴志国打成他的同党，但是抓不住老姜，你的命还是保不住。一个自己的亲生女儿还在囚庄里的军统特务，会真心实意地搭救一个现成的替罪羊吗？李宁玉的头脑装着2代恩尼格玛机的机密。所以，我必须救他。没错，破解第2代恩尼格玛机是戴局长向先生亲下的命令。戴局长已经向委员长立下了军令状，拿到2代机的结构图，继而进一步向英美交换军事和物资支援。所以，你是让我相信，你为了完成戴笠交给你的任务，
连自己的亲生女儿都不顾了吗？潘先生，你读过芥川龙之介的一篇小说，叫做《地狱变》吗？我对日本文学丝毫不感兴趣。年迈的老画师接受了大明的命令，去绘画地狱里烈火焚身的景象。可惜他力所不逮，女儿身陷火海，他放弃了救他的女儿，拿起了画笔，终于完成了《地狱变》。天下哪有这样残忍的父亲？世界原不该有这样的父亲，所以我们这些人才是身在地狱之中啊！他被父亲剥夺了名字，无名无姓，非人非鬼。父上，父上，名字をください。追い出せ。のほど走れ。我拿了他的钱，买了那张船票，为了我的梦想，为了开始新的人生。てめえの名前は？刘川一郎。偶开天眼去红尘，可怜身世眼中人。你是太心急了，总部给的我的时间剩最后2天，现在还有1天。顾小梦和李宁玉图穷匕见，如果我们还找不到老鬼的真凭实据的话，他们2个人全都要送到总部去审，到时候黄金屋、颜如玉就全都废了。处长，开门！大佐的命令，出的开门。什么？李丞相，我给你3分钟多1秒钟，我都不等。王处长想干什么？刚才龙川大佐审问你，你都交代了些什么？这你就应该问大佐了。李上校，看在咱们同事一场，我是在帮你。你应该很清楚，到了现在这个地步，你根本活不了。我劝你最好把知道的都告诉我，这样我还可以帮你死得干净一点。李上校，你时间不多了。审问我的不是龙川大佐，而是一位精通精神分析的医学专家。他对我进行了催眠，希望能进入我意识深处，找到我所有的秘密。可惜什么？我趁机去看了一看龙川大佐意识深处的秘密。结果呢？你看到了些什么？结果我忘记了，当时我被催眠了。
无意识状态下的认知是不能进入清醒状态下的大脑的。如果王处长想知道，可以再次把那位香曲博士请来，再次对我和龙川大佐进行催眠呀。李宁玉，你真是好胆子。有些人没有选择的权利过真的生活，他们在如霜的时间里，在真实的生活，忽明忽暗，我的灵魂到其中去。